我公司需要人手，如果你有兴趣的话，到我公司来，我们再详谈。原来你是方思耀才方先生。哦，一定是您整天闷在这里胡思乱想，影响了病情，所以才不能好起来。不如跟我出去走走，透透气。 阴错阳差，每逢星期一至四晚上9:30，八度空间全马首播。